嗨，我是雪莉，又到了雪莉有感的时间啊！真心没想到这么快又可以出第三集耶！为什么呢？因为最近我追了，应该是到今年目前为止最精彩的一部影集《一场法律大战》，来自 Johnny Depp 跟 Amber Heard 的法庭大战，这个毁谤官司真是让我看得目不转睛啊！这个真的是堪称比 Netflix、Disney Plus 任何影集都精彩的。大家是不是觉得我分享的有点晚？没办法，就是我真的看得太目不转睛了。然后我知道网络上已经有很多人分享他们的想法、他们的分析，那我今天就来分享我个人的想法。这个法庭大战是怎么开始的呢？这个法庭大战就是源自于2018年 Amber Heard 她在 Washington Post 的一篇文章，讲述她如何从家暴跟性侵的阴霾中走出来。虽然全文都没有提及 Johnny Depp 的名字，但全世界有看那篇文章的人应该都知道他是在讲 Johnny Depp。那 Johnny Depp 认为，基本上因为这个 Pose 导致他失去了《神鬼奇航》的角色，也导致他失去了《怪兽》他们系列电影中格林戴华的这个角色，因此 Johnny 就控告他毁谤，并求偿5000万美金。Amber 呢，则是反控 Johnny Depp 他前律师写的一篇文章。对他构成毁谤，求偿1亿美金。这两个控诉呢，是在同一场庭审中共同来审视的。由于《华盛顿邮报》它的伺服器是在 Virginia，所以这一场官司就是在 Virginia 展开的。那 Virginia 呢，是可以公开他们的庭审，所以才让我们这些吃瓜的民众有机会在外面啃着我们的爆米花，看这整场庭审了。那其实 Johnny Depp 要赢这场官司的困难性是很大的。因为美国的言论自由保护权很大，有几个关键，你必须证明对方在讲述这件事情的时候是带着真实恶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他明知言论不实，或者是他根本不在乎言论的真实与否，而且这个言论有很高的可能性非真实的情况下，你才有办法告赢他。所以你必须要举证得很明确。如果对方当下在发表这个言论，他认为是真实的，那这个毁谤就不成立，非常困难的一个官司。所以简单来说，Johnny 要怎么赢呢？就是说，他必须证明 Amber 在写那篇文章的时候，事实是不对的，而且他明知道这个事实，那也就是他完全没有性侵或者是家暴 Amber 的这件事情。在法庭的后面，大家会觉得说，Amber 承认他写那篇文章，不就证明他有诽谤？这不是整场官司的重点。整场官司的重点呢，是在于 Amber 写这篇文章的时候，内容所述是真是假，这才是这场官司的关键。那其实美国的官司啊，现在已经越来越不要求陪审团了。可是当某一方要求要有陪审团的时候，就会遴选陪审团来作为审判。那我们不知道这场官司是谁要求陪审团的，总之他最后是有陪审团。那这整起事件呢，基本上我是先看到新闻，然后看到好机车频道的一些系列影片以后，所以大概是在诉讼的第四周，强尼戴普的诉讼进入尾声，已经开始要审理 Amber 的反控诉的开始，才开始看直播的。但是我有回去补，基本上呢，我个人的结论啊，就是第一点呢，在证据上呢， Amber 大部分都是口述的，说她有被揍，各式伤口完全没有就医记录，还有很多证据显示他隔天上节目或者是隔天出去看起来没有化妆的照片里面，他的脸上完全没有伤口，完全搭不起来。我觉得最离谱的一件事是他讲到他鼻子被 Johnny Depp 打断，可是他完全没有就医记录，然后包含他隔天在上节目的时候，他鼻子完全看起来是好好的。没错，你的化妆技巧是可以遮住颜色不均的部分，可是表面上立体的肿胀啊，连他的化妆师都承认是完全没有办法遮掩，可是他完全看不出来。而且鼻子断掉可以不用去就医吗？完全没有就医记录，非常的奇怪。再来就是说，他讲述到 Johnny Depp 有破坏家里的行为，我不知道他们是不是不知道警察有密录器，警察后来 PO 出来的密录器完全他们家是正常的状态，至少他去观看的时候是正常的状态，警察也作证， Amber 说什么事都没有发生，
他没有受伤，家里也没有被破坏，请警察离开。也有提到，如果他们在现场有发现有犯罪事实的话，他们绝对会进行调查，无论当事人愿意与否。所以他的证据跟他所述的内容完全对不上。另外就是他提供的照片问题，他提供的很多照片啊，很像是同一张照片，然后他用了修图软体调色过后在法庭上的证据。再来就是说，他自己讲说他是用 Bruce Kit 来掩饰他的伤口，可是根据专业人士的说法，大部分其实是用来制造假伤口，而不是用来掩盖伤口的。那他既然知道一个这么特殊的名词，专有的名词，也让人家联想到他是不是自己制造了那些假的伤口。所以基本上 Amber 提出来的东西没有办法有很强烈的证据去证明他是真的，真的端看你相不相信他的言论。那在 Johnny 这一方的提出来的证据就相对有利，我觉得相对杀伤力最大有两个录音档。第一个是 Amber 提到了说，我是在打你，我不是揍你，这就已经证明他基本上他有家暴的行为。第二个是他告诉 Johnny Depp 说，你去告诉全世界啊，说你也是家暴的受害者，看看谁会相信你。我想这两款录音档对他的杀伤力跟对陪审团的印象是很重的，就让人家觉得 Amber 似乎不是一个受害者，可能是一个加害者的这样的形象。再来就是Amber 呢，她其实有警察记录，在她过去跟自己的女性伴侣交往的时候殴打女性伴侣的这个记录，所以这一方面呢，我觉得也对陪审团产生了一定的印象。再来第二个部分就是证人的部分， Amber 这地方的证人呢，除了她妹妹之外，大部分的证人呢基本上都提到已经跟她现在不是好朋友，曾经是好朋友但现在不是好朋友的状态。我觉得这对陪审团呢有两个可能的印象，第一个就是说Amber 的人际关系可能有问题，第二个就是说这些证人是不带偏见的，不带 bias 的，就看陪审团怎么去看这件事情。所有的证人里面只有 Amber 的妹妹提到了她有看过强尼戴普打她，但是所有其他的证人都提到并没有看过 Johnny Depp 有对她使用家暴。他妹妹提到的证词呢，其实跟 Amber 的证词也有点对不上，所以妹妹讲的暴力事件到底陪审团是相不相信的呢？在这个证词有出入的情况下，也是自由心证的。至少他妹妹的表现在当天所有证人看起来是最真诚的。那 Johnny 这一方的证人呢，其实就有利的多了，比如说提到当天的警察的证词，那他们有密录器作为证明。再来就是说 Johnny Depp 的朋友帮他作证的人呢，大部分都跟他有长期的关系，也跟他现在是朋友。他的警卫、他的门房、他的姐姐、他帮助过的朋友、露营当地的那个 trailer 的拥有者都有出来帮他作证。那我觉得所有的证人呢，最感人的就是他的帮助过的那一位画家朋友，他提到了说，当初他身无分文，只能住在妈妈的车库里面，靠着他销售他的画，然后在 eBay 上面一两百块的过活。 Johnny Depp 知道这件事情就跟他说，你来，你有多少画我都买。结果呢，他就果不其然带着他所有的画去了找了 Johnny Depp。 Johnny Depp 有没有买他的画？没有，但是 Johnny Depp 成为他的 sponsor， 他的赞助人，帮他开了一个画展，所有的钱都是他包的，所有人都是他请的，让他拥有一个职业的起始点。这段过往，这段故事非常的感人。律师问到他说，那你喜欢 Amber 吗？他说，当然呢、啊、我跟 Johnny 一样，在看到他第一眼我就爱上他了，他是一个好棒的人。讲了很多 Amber 的好话，这是在其他证人中都没有出现的，连 Amber 听到这段证词他都露出了微笑。当他提到就是 Amber 提出这些指控都是不实的，包含 Amber 说他受伤，隔天他看到 Amber 大概一两百公分的距离，他近看他脸上是没有化妆，没有看到他有伤口的，真的是一个非常棒的证人，就是赢得了很多陪审团跟我们这些看直播人跟律师的好感。再来就是 Johnny 访还提出了这个慈善团体证明说 Amber 并没有完全捐钱，这也是很大的杀伤力。再加上说他提到了 Amber 要求他们发表文章，那篇文章必须要在水行侠上映的三天后，
带有非常强大的意图。当然 Johnny Depp 前女友 Kate Moss 的那一段他从来没有打过我踢过我，非常简短可是非常有力。最后这个 TMZ 前狗仔狠狠的打脸了，就是 Amber 完全没有泄露资料给 TMZ， TMZ 的线报不是他提供的，就是让人家觉得 Amber 就是一个说谎的人。第三个就是他们站上证人台的时候表现是非常不一样的， Johnny Depp 表现的是比较真诚让人家可以相信的， Amber 站上证人台的时候呢非常的让人家觉得不诚恳。他在讲述证词的时候，很多时候他讲到很激动的地方的时候，原告律师会提出说异议，那他就会马上冷静下来，然后当法官意识说 OK 你可以继续讲的时候，他又会回到他刚刚情绪很激动的地方，会让人家觉得这不是一个正常人情绪会有的波动，就会让他觉得他是不是有点在演戏。他在交叉诘问的时候他基本上自相矛盾，捐钱的事情他根本没捐，那他说是因为 Johnny Depp 要告他，可是其实他拥有那笔钱整整13个月还是11个月，我忘记，完全没有捐钱。我不觉得这可以说服陪审团。很多暴力性侵的指控呢，大家会觉得说哦，暴力者受暴者本来就记不清内容细节，可是他最违和的是他会把当天比如说窗户有没有开啊，当天天气怎么样，小鸟飞过啊，这种很奇怪的细节他可以讲得很清楚，可是你一问到他性侵或者是家暴的仔细内容呢，他常常说他不记得了，所以会让人家觉得他是增加那些细节，想要增加这个故事的可信度。这些事情有没有真实发生呢？不知道，有一个问号。他会说他照顾 Johnny Depp， 然后他会拍很多他很糟糕的照片，然后传给他的朋友。当律师问他说你不害怕吗？你传这些照片给你的朋友你不担心吗？他说为什么要害怕，我不害怕啊。受到家暴侵害的人提出这样的答案其实是自相矛盾的。如果你是一个被家暴的人，你应该会很害怕对方的反应，可是他看起来完全不是这么回事。最让人家觉得不可信的一点就是基本上他的证词跟其他的证人都是矛盾的，可是当律师问到他的时候他会说我不知道那些人为什么这么说，他们是错的，他们是不对的，他们记错了，他们一定不是真实的，就会让人家觉得说所以撇开所有的证据，撇开所有的证人，我们陪审团只能相信你，现场的你，包含录音档的你，都是不可信的。而且很多时候，比如说 Camille 秀给他一张照片说，这个照片中，你们在蜜月旅行的时候，看起来 Johnny Depp 鼻子是受伤的，对吧？他会说，我不觉得。如果你在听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我现在是活在什么平行时空吗？那个照片很明显就 Johnny Depp 受伤啦，为什么你会觉得没有？你再追问他，他就会说那个是 Photoshop， 真的是给陪审团一个很糟很糟的印象。连在旁边看的我，或者是我们这些看直播的人，吃瓜的民众都会觉得很离谱。当然第二次站上陪审团的时候 Johnny Depp 表现得并不好，可是我不知道 Amber 是被刺激了还是怎么样，所以隔天 Amber 也在站上证人台表现得更糟，所以有一点抵消了就是强尼第二次站上证人台的时候那个损耗了。最后聊到专家证人的部分啊，就是 Johnny Depp 这边的专家这个临床跟法医心理专家的 Shannon Curry， 她真长得超漂亮，逻辑也非常清楚。他提到了呢，其实 Amber 没有所谓的创伤症候群 PTSD， 他反而有着边缘型跟表演型人格，在他评估之后。而且他也提到了说他们很多的问题里面有刻意设计真的去框列出 PTSD 的人是哪些，或者是有一些假的问题凸显自己有 PTSD。 他说 Amber 都是会倾向于假装自己有 PTSD， 可是在真实的 PTSD 问题上面他是没有呈现出我这样的倾向的。再来就是所谓的 DC 的高层电影界的 President 提到了 Amber 的戏份并没有在水行侠被删减，剧情在早期中就已经确立了。那 Amber 有没有考虑过被换角？有的，可是并不是因为 Johnny Depp， 而是因为他跟水行侠的男主角的化学性不够强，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强有力的证明。再来呢就是他们请出了一个 Mega Data 的专家，就是所谓的对照片分析的专家，我觉得也有一定的杀伤力。基本上他就说 Amber 的照片呢都不是从 iPhone ISO 直接输出的，它都是一个非常经过一个非常奇怪，比如说它是先传到电脑里面，再从电脑里面寄信出来，寄到 email 里面。他说你当然可以说因为它
要寄 email， 所以再也不是原始档，可是已经可以证明这些照片并不是原始的档案。再加上他做了一个非常惊人的示范，就是他把 Amber 宣称两张不一样的照片，在不同光线下的照片，经过他的调和，经过他色调的改变，其实他们是同一张照片，在现场看的人也会觉得他们是同一张照片，证明就是 Amber 有篡改照片的这个事实，但他是不承认啦。当然 Amber 这一方的专家就很离谱，首先他的这个精神科医师呢，他只看过 Amber， 他没有看过 Johnny Depp， 他既然也可以对他们的伴侣关系做出评论，而对 Johnny Depp 的精神状态下出诊断非常的不合适，加上他在证词的过程中就带有强烈的性别偏见，他一直从言语中透露出来，他认为女性才会是受暴者，男性绝对是加害者，所以他才会被问到，而且他有很多的漏洞，让人家觉得这个专家是不可信的。第二个就是他们所谓的精神科医师真的长得超像回到未来那个博士，他太过自信跟傲慢，他在没有看过 Johnny Depp 的情况下他可以推论，可他却非常确定说他有精神上的疾病，或者是说他说 Johnny Depp 耳机戴着是在提注台词，可是其实后面有证人提到他其实在听音乐，然后他就哑口无言了，就会让人家觉得他请的证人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你这些专家证人很有问题。 Amber 那个好莱坞专家更是离谱，我知道比较少人提到这个证人，这个证人呢他就说为什么 Amber 要求偿这么高的钱，他既然把 Amber Heard 跟 Jason Momoa 放在一起做比较，这是苹果比橘子吗？完全不一样，然后而且他们在电影中的角色也不一样， Jason Momoa 他之前有很多代表作，而且他是男主角， Amber 不是主角，所以让人家不明白他是怎么样比较的。最离谱的是他提到了很多明星， Amber 可以拿来跟这些明星比较，可是当别人问到 Amber 跟这些人的经历怎么比较呢，他说不出来。讲到迪士尼，台湾的新闻非常离谱，这个迪士尼第一个他不是高层，他基本上就是收集一些资料提供给迪士尼的高层做参考，那人家问到说你有没有提供就是 Amber 的那篇文章，他的回答是我不记得， I don't recall， 就是 I don't remember， 所以就是有没有发生呢不确定。当然提到说神鬼奇航六有没有考虑把 Johnny Depp 放进主角呢，是不是原本就没有考虑把 Johnny Depp 放进主角，他的回答是这是迪士尼高层的决定，我不是决策圈中的一员，所以简单的说他不知道。所以 Amber 请的那个迪士尼的人基本上他就是什么都不知道，相对于 Johnny Depp 请出的是 DC 的 President Movie President， 这个分量是差很多的，而且他们的回答呢也是差很多的。那这次的陪审团呢原本是九个人，但实际上呢最后是七个人，这是美国的陪审团制度，有两位呢会被票选为替代，就是说当其中七位陪审团有人可能生病啊干嘛他不能来的时候，他们才会取代成为其中的一位陪审团。那其实这次被踢掉的两个人呢是在一开始就做好决定的，那怎么决定呢，一种就是像转乐透一样，就是最后庭审结束的时候会转乐透说哪两个人不是正式的陪审团决策圈的一员。这一次比较不一样，这是法官在一开始庭审的时候之前就已经写好名单放在一个信封里面，最后的结问已经结束的时候才公布谁是不是正式陪审团而是替代的。根据大家去现场看这些陪审团的表情啊，就是说被踢掉的那两个人其实是对 Johnny 比较有利的， Amber 比较负面。那其实这一场法庭大战一开始大家预测是应该是有可能双输的，第一个就是毁谤在美国是很难成立的，就像我之前讲的他必须要是真实恶意，很难证明。当证词一出， Amber 的这个荒腔走板各自相矛盾的表演一出现的时候，大家就觉得 Johnny 有可能会赢，那 Amber 绝对会输，可是没想到最后跌破大家眼镜是一个双赢的局面。当然应该是 Johnny 赢得比较多啦， Amber 就是赢一点点。其实最后的判决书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陪审团是认为 Amber 的指控是完全虚假的，完全不相信他的证词。那我们看庭审的人也会觉得说我们的想法也是一样的。那至于为什么会给 Amber 赢了200万呢，也有可能是陪审团中间还是有人是同情他的，所以最后的
协调结果就是好，那我们就还是给 Amber 200万，不然依证据来讲，各个法律的专家都是觉得不太合理，尤其是他们最后在 Amber 坐上证人庭的时候，大家的表情就是一副你讲完没的那种受不了的表情，要交叉结问的时候大家都正襟危坐想要听 Camille 的交叉结问，所以这个结论是有点意外，就是 Amber 会赢这件事情啦。那大家会觉得说这场判决在英国也判过啊，就是 Johnny Depp 输了，为什么会差距这么大？那根据我去了解呢，其实英国是比较容易赢的，就是 Johnny Depp 是控告太阳报家暴老婆的人这件事情，所以应该是太阳报要提出来说 Johnny Depp 有家暴，所以我才写这篇文章，而不是 Johnny Depp 要证明自己没有家暴。那太阳报提出来的证人就是 Amber， Amber 不是直接被控告的对象，所以第一个就是他们被告是不一样的，证据接受的程度不一样。在英国方呢，有很多的 text， 就是很多的短信是被法官所接受的，那很多的照片是被法官所接受的，那很多 Johnny 方的证据是没有进到法院的。那 US 呢，有很多呢 Amber 方的证据是被踢掉的，法官认为是不符合他们的程序的。那最重要的是呢，英国是法官判决，这里是陪审团判决。那法官判决呢，他的说法是虽然 Amber 有很多矛盾的地方，但是他相信 Amber 的说法，因为 Johnny Depp 有酗酒有吸毒，所以他不可信，他在戒毒过程中他会产生暴力倾向，所以他不可信。虽然判决书没这样写，但是解读出来的意思是这样，所以大家就可以看得出来为什么在 US 的这个 trial 里面 Amber 的律师也不断的强调 Johnny 有吸毒有喝酒，其实就是想要套用英国那个法院的套路，可惜在美国这场审判中没有起什么作用的。 US 对 UK 错呢，以证据上来看呢，我个人也是站对 Johnny 这一方的，就是我觉得他的确吸毒喝酒有很大的问题，那工作态度上迟到当然也是有问题，可是我看不出他有家暴或者是他有性侵，所谓 Amber 指控他的这些事情没有证据可以证明他，而且 Amber 的证词呢在我看来的确是不太可信的，但是在英国的法官他是认为他是可信的，所以就是这样。那当然英国那个法官有人提出很多疑问啦，包含他的家族有人就是太阳有投资太阳报，或者是跟太阳报的那边的人有一些连结，所以他是不是一个最适合的法官呢，可能要被评断一下。可是因为 Johnny Depp 在英国已经提过上诉而已经被驳回了，所以到底有没有可能再次进行上诉呢，不知道。至少在 US 这一场他是赢得很风光啦。那最后提一下，就是判决出来后当然两方的律师都受邀上电视，我觉得态度是差非常多的。那 Amber 这一方当然提到了说 UK trial 他们赢了，他们不理解为什么这一场不一样，他们认为陪审团的判断是错误的，他也觉得他们很多证据是没有被接受的，但我认为不被接受的证据是合理的，他们的那些证据的确有问题。再来就是说他们提到了陪审团回家以后一定看了很多 TikTok 啊，一定看了很多网络谣言啊，大家一面倒支持 Johnny 所以才会做出这个判决，我觉得这也有点太偏颇了啦。你可以说他觉得他们有很多证据不被接受很可惜，他可以觉得陪审团可能被 misleading 并没有真的看到他们的问题都可以，可是你要一直硬说陪审团是错的，陪审团绝对是被这些影响所以都没有仔细看他们的证据，他们证据是很 solid 的，我不认为 solid 的，没有任何医疗证明的家暴包含你提到的鼻子断掉很荒谬。当然你可以说这些家暴人他们不好意思去就医，可是你事后的照片也没有凸显出你有被家暴的证据啊，所以连结不上嘛。那 Johnny 这一方的 Ben Chu 跟这个 Camille 当然有上节目，我认为 Camille 的回应是非常好的，他真的让我们看到一个智慧自信的女性表现出来的样子，那也恭喜他得到 promotion， 因为这个事件绝对值得他得到这个 partner 的位置。我最后呢看完这整个庭审，我自己的感想是 Amber 一直提到这是一个 Me Too 运动的倒退，我不觉得 Me Too 运动是要鼓励这些受害者的女性站出来，但不是鼓励一个女性去说谎去诋毁另外一个人。那当然有人会说会讨厌 Amber 的人都是厌女的人，那我觉得当然你不可否认这么100%的人全部都是正常的，一定会有一些极其极端的人在里面，他们是带有厌女成分只是跟上这一波，但我觉得因为这场庭审是直播的，大家不要觉得说你们都没有看庭审就随便说，错了，我们大家都很认真的看庭审，把它当作一场
影集在看，很认真的追着他，所以我完全不觉得大部分人支持 Johnny 是因为盲跟风，是真实的看到了 Amber 的证词跟证据搭不上的结果。我觉得对家暴来讲是没有分性别的，任何受害者呢都应该勇敢地站出来为自己发声，不应该被所谓的刻板印象给绑架。性别平权、女权这件事情，我个人呢也是很支持女权的，可是我认为女权是在追求性别的平等，工作权啊、薪水啊、福利啊各方面，可是不是说因为你是女性，所以你讲的话我们就要百分之百的相信，不去做任何证据的检视，即使证据自相矛盾，我不认为是这样。那任何利用自己的利益使用这些运动的人，使用这些正面运动的人的话，我觉得都非常的糟糕，希望以后不要再发生。当然希望所有的受害者无论男女都应该勇敢的为自己发声。我知道女性在我们的这过程中，我们被要求的更多，我们的束缚更多，我们也希望自己努力的摆脱这些束缚，走出性别不平等的这个标签，不要折服于暴力之下。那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很好的生活，然后继续保持正面的能量。那这就是以上我对 Johnny Depp 还有 Amber 的这场官司的总结跟我个人的看法啦。那希望今天的影片大家喜欢啦，喜欢我的影片订阅、按赞、分享，好，追踪我的 IG 哦。就这样，我们下次影片见，拜。